家好，我是医生。遇到 Scratch 编程的时间啦。今天我们要给小猫接苹果这个小游戏添加音效，让这个小游戏更加生动。现在我们打开之前做好的小猫接苹果。首先，我们要给鸽子丢苹果时和小猫碰到苹果时添加音效。点击苹果，按 Sounds 这里，按 Choose a Sound 这里，选择我们要的音效。我选择 Bird， 也就是鸟叫声，作为鸽子丢苹果时的音效。还有 Coin 作为猫碰到苹果的时候的音效。现在我们点击 Code 这里，到 Sound 里面把 Start Sound 拖到这组编程积木里，把 Start Sound 后面这个改成 Bird。这段编程代表，当苹果出现时，鸟叫声的音效也会同时播放。接下来，我们拉多一个 Start Sound 到 If Touching Cat Then 的积木块里面，放在这里。把 Start Sound 后面这个改成 Coin， 这样当猫碰到苹果的时候，就会播放 Coin 的音效。我们来测试看看。很好，没问题。好，现在我们来给闪电添加音效。点击闪电，点击 Sounds 这里，点击 Choose a Sound 这里，我们选择 Slide Whistle， 然后我们再选择一个 Loop， 点击 Code 这里继续编程积木。到 Sound 里面拖一个 Start Sound 到这块编程积木组里面，注意一定要放在 Wait 的这块积木底下，然后把 Start Sound 后面这个改成 Loop， 这样闪电出现时就会同时播放 Loop 的音效。接下来从 Sound 里面再拖一个 Start Sound 到 If Touching Cat Then 这块编程积木里面，把 Start Sound 后面这个改成 Slide Whistle， 这样当闪电碰到猫的时候，就会播放 Slide Whistle 的音效。我们再来测试看看。OK， 很好。现在我们要给输和赢添加一个音效。我们点击 Win 这里，点击 Sounds， 然后 Choose a Sound。我们选择 Win 的这个音效。好，现在我们点击 Code， 到 Sound 里面把 Play Sound Until Done拖到这里，放在 Show 底下，把 Play Sound 后面这个改成 Win， 这样当分数到达5分时，就会显示 You Win， 同时播放 Win 的音效，然后程序停止运行。我们来测试看看。我们发现，当我们赢的时候，鸽子还会在动，而且还会丢苹果等等。过了一阵子才会停。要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可以到 Events 这里拖一个 Broadcast 到这组编程积木的 If Then 里面，放在 Show 上面。点击 Broadcast， 后面这里选择 New Message，
这里我们输入 Done， 然后按 OK。接下来我们点击鸽子，到 Events 里面拖一个 When I Receive 进来，把 When I Receive 后面这个改成 Done。然后到 Control 里面拖一个 Stop All 到 When I Receive 底下，把 Stop 后面这个 All 改成 Other Scripts in Sprite。这两段编程代表，当分数到达5分时 ，Win 会广播一个 Done 的信息。当鸽子收到 Done 的信息，就会停止运行。好。现在我们把这小段编程积木拖到苹果、猫和闪电进行复制。稍微整理一下编程积木。这样，当这些角色收到 Win 广播的单，就会停止运行。我们现在测试看看。很好，正常多了。最后，我们要给 Lose 添加一个音效。点击 Sounds，Choose a sound， 我们选择 Oops。点击 Code， 到 Sound 里面把 Play Sound Until Done 拖到这个 If Then 里面，放在 Show 底下，把 Play Sound 后面这个改成 Oops， 再到 Events 里面拖一个 Broadcast， 放在 Show 上面。把 Broadcast 后面改成 Done， 这样当分数到0的时候 ，Lose 也会广播一个 Done 的信息，其他角色收到 Done 的信息也会停止运行，同时也会播放 Oops 的音效。我们来测试看看。这就是我们的小猫接苹果小游戏的完整版。这一期我们最主要学会了用 Start Sound 添加音效和用 Broadcast 来广播信息。下一期我们要来制作一个寻找小丑鱼的小游戏，大家记得关注我哦。如果喜欢我的影片，记得订阅、按赞与分享哦。我们下次再见。